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冬天过去了，春天来了。换季的时候，无论是大人、老年人、小孩子，特别的容易感冒又咳嗽，总是有痰，咳嗽不利索。就算是吃西药、喝中药也是没有用的。今天小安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不错的治疗咳嗽、痰多的食疗好茶饮。是我家孩子喝了很多年的，一到换季的时候，我就会给他安排上。喝完之后，立马不咳嗽，而且嗓子比较舒服，坚持食用，咳痰全部好利索，比吃任何的药都要管用的。今天就把这个详细的制作方法分享给大家，我们跟着视频来看一下。白萝卜味辛甘，性凉，归肺，味精，具有促进消化、生津止渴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并且能够增强体质、利尿通便、保养皮肤，适用于消化不良、便秘、口干的人群。白萝卜富含芥子油、粗纤维、淀粉酶等物质，可促进胃肠蠕动以及抑制胃液分泌，适用于消化不良以及便秘的患者。白萝卜具有排毒的功效，可加快新陈代谢，促进毒素的排出，并且白萝卜能够促进口腔中唾液的分泌，从而起到了生津止渴的功效。对于因多汗、呕吐所致的口干舌燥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白萝卜具有润肺止咳、清热去火的效果，可用于缓解因肺炎、支气管炎等疾病所致的咳嗽、痰多症状。对于肺热引起的咳嗽，能够起到很好的调理作用的。白萝卜富含维生素 C、微量元素锌等营养物质，能够起到增强机体的免疫力、抵抗病毒的作用。而且白萝卜有利尿通淋的效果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小便不利的现象，同时能够促进机体胆固醇的代谢，降低尿路感染等疾病的发生。白萝卜含有比较丰富的维生素 C 以及锌元素，可以补气养血、延缓衰老、美容养颜的。所以日常生活中我们可以多使用一些白萝卜。雪梨是一种特别好的水果，性寒，味甘，入脾，胃静。雪梨含有蛋白质、糖类、粗纤维、多种矿物质、维生素等人体所需要的营养物质，具有促消化、补充营养、维持电解质的平衡、止咳的作用的。梨中含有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以及维生素 E， 可增进肠胃的消化功能，适应消化不良、腹胀的情况。梨中含有钾、钙、磷等微量元素，有助于补充体内的微量元素的，维持体内的水电解平衡。梨中含有一定的糖分以及纤维素，可快速被肠道吸收，起到补充营养物质的作用。梨中具有滋阴补液的效果，可以润肺止咳，改善咳嗽、气喘的症状，能够去除身体中的内火。日常生活中，如果是经常嗓子不舒服的、咳嗽的、痰多的，我们可以多吃雪梨，能够有很好的缓解作用的。雪梨的化痰功效比较强大的。雪梨微酸，如果出现了热盛伤阴、温热病等症状，可能会导致痰多、咳嗽的症状。患者吃雪梨能够起到清热降火生津的作用，可以改善导致的痰多、咳嗽，达到化痰止咳的目的的。雪梨含有苹果酸、柠檬酸、胡萝卜素等营养物质，能够改善急性气管炎、上呼吸道感染引起的痰多咳嗽的症状。再准备生姜，姜有生姜、
干姜之分。生姜味辛，微温，归于脾胃、肺经；干姜偏于味辛热，归脾胃、肾经。生姜含有姜辣素、芳香醇、姜烯、核黄素、胡萝卜素、纤维素以及钙、铁、磷等多种成分，具有较高的营养价值，有特殊的辣味还有香味，能够调味甜香，是生活中不可缺少的配菜，能够去味增鲜的。比方说我们做肉类的时候放上生姜，能够去除腥味，也可以生食、熟食作为腌制品都很好的。姜有温中散寒、温中止呕，能够治疗虚寒胃痛、12指肠溃疡，并且生姜能够化痰止咳，可用于治疗风寒感冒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嗽痰多，能够治疗风寒骨痛，还能够温肺化痰，治疗体内有浮饮、咳嗽、气短。生姜不但可以祛痰的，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可以喝一些生姜茶水，具有特别好的暖心暖胃的功效，对身体的好处很多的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800毫升的清水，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焖煮的时候准备1把枸杞，淘洗干净。枸杞能够补肾益精、养肝明目、生津止渴、润肺安神，还能够降低血糖，帮助修复胰岛素的细胞，能够减少血中甘油三酯的含量，有很好的保肝抑制肝损伤的作用。枸杞能够治疗肝肾阴虚导致的腰膝酸软、头晕、目眩、乏力。我们再把枸杞倒入锅里面，再焖煮2分钟就可以关火啦。煮好就可以直接食用啦，既可以吃又可以喝的。这道特别好的代茶饮，平时可以多喝一些。像嗓子干哑、不舒服、咳嗽痰多，可以喝一些。喝上2天的时间，你会发现不咳嗽啦，痰也没有啦，而且嗓子很舒服，特别的清澈，顿时整个人有精神，身体恢复如初，一点感冒的迹象都没有啦。这道治疗咳嗽的代茶饮做法也是比较简单的，食材都是我们家里平常用到的。如果你经常咳嗽、感冒了，嗓子不舒服、干哑的，可以收藏起来试这道茶，特别的不错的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为您分享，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